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Kelly， 我今天给你讲的故事是小鸡，它声音不见了。我今天要讲这个故事，那这样子，有天小鸡在吃，看到爸爸在吃药，看到爸爸在吃药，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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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吃了。爸爸，你在吃什么？我在吃药，医生给我吃的药。那我吃的药呢？我的声音会大声的，你看，哇！我的耳朵怎么坏掉了？我想吃一个，不行啊，小孩子不行啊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你长大的时候你可以吃。啊，那我吃好的东西，我会长高的。对，你要吃好多的菜，哪里会长高的？小朋友，像我一样，我的头发这么长，还会怎么搞高？我是五岁。那我们现在开始了。好啊。那他走啊，他看见一个小药。开始吃，哦，他声音不见了，他爸爸过来时，他说：“小弟，你怎么了？”他说他要找小飞过来救我。他说我吃的不对的药。所以小朋友，你跟你爸爸放那个药好高的地方，好不好？他打电话小飞说。小飞，那小鸡，我的小鸡，它声音不见了。哦，警报，小鸡吃的错药了。小飞的帮忙来喽，叔，停下来。小弟，你怎么了？你声音不怎么了？给我听一下。beep。鸡妈爸爸，小鸡的声音不见了，怎么可能呢？因为他吃了错药了。我给他喝水。所以小朋友，你跟你的爸爸说放那个药好高的地方。所以再见。